辣味黄金炒饭。Hello， 大家好，又见面啦。我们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个经典的炒饭料理哦，黄金炒饭哦。那配料呢有葱花，还有上次做港式煲仔饭剩下的干肠腊肠。那你要用虾仁，要用肉丝也可以，要用咸鱼也可以。哦，那要用鸡胸肉碎的鸡胸肉也可以，就咸鱼鸡粒炒饭嘛。好，那我们刚才讲到说要做到黄金，对不对？好，所以我们要准备白饭，好，然后2颗蛋，好，那待会会用到黑胡椒粉、盐巴，然后我们就一镜到底，一次把它炒完。好，那首先呢，好，这个是我刚才切好的干肠跟腊肠，好，还有葱花。那这个白饭呢，这边大概有2碗的量，我们准备2颗蛋，直接把它打进来，哦，因为我们要做的是黄金炒饭嘛。打进来之后呢，我们把它拌匀，好，把蛋打散，然后把蛋跟饭把它拌匀。哦，这样子做黄金炒饭，你的失败率极低，哦，成功率非常高，失败率很低。好，全部都拌好，我们就可以开始煮咯。好，因为待会炒饭呢需要开抽油烟机了，哦，所以会声音比较大声，哦，请大家见谅啊。好，那首先我们先把锅子烧热，我把我们的干肠腊肠先加下来炒。炒到差不多7分熟啊，香味出来就可以了。锅子的温度都上来了，好，把我们刚才拌好的饭倒下来。那你一开始炒的时候，你会觉得它有一点黏黏的，哦，没关系，它等一下炒一炒，它就会散了。
黑胡椒粉，盐巴，葱花。炒开之后就全部变金黄色，然后饭都会全部分开，每个饭上面都会沾着蛋。最后加一点点水，它才不会太干。完成。准备一个盘子，然后准备一个碗，把它装进去，抖一抖。轻轻的压，哦，不要太大力压，轻轻的压，然后把盘子倒扣上来，轻轻的转过来，它刚好在正中间，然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碗拿起来，有没有？完成辣味黄金炒饭哦，很简单，非常非常快速，开吃。哦，很烫。哦，家里如果有隔夜饭啊，如果你家里有隔夜饭，或者是去超商买一包饭20块，哦，回来炒都很快，很快，非常非常方便，10分钟以内就可以煮好的一个菜。这个也很适合带便当。如果把白饭换成虾仁，就是虾仁蛋炒饭；换成肉丝，就是肉丝蛋炒饭；换成羊肉，就是羊肉蛋炒饭。那顺序都是一样，都是料先下去炒，然后把料炒到差不多6成7成熟。所以如果有咸鱼跟鸡胸肉，就咸鱼鸡粒炒饭。那如果没有料的话，单纯蛋炒饭也很好吃。好，这种是
没有加酱油的版本，很正点。露营组啊，宵夜啊，今天懒得煮啊，都可以，非常适合。所以如果你白饭煮好了，没吃完冰在冰箱，或者是没吃完的白饭，你把它分成用那个袋子装起来，或者是用保鲜盒装起来，把它冷冻起来，要炒的时候拿来炒也都很方便。那如果你喜欢蛋的香味更浓一点的话，就是加3个蛋也可以，4个蛋也可以。看个人的喜好。好，吃完啦。正点。各位，如果你喜欢吃炒饭你也爱吃炒饭甚至你觉得炒饭很方便记得帮我按订阅，也帮我按赞，也帮我加分享把这个影片传给你喜欢的朋友，谢谢喽，拜拜。